Sacanagem.理解了人性，接纳了现实，宽恕了别人，放过了自己，婚姻才算是走上了正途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赵海外纪事。我们接着上期视频继续往下讲。今天康特家又有一件大喜事了，康特和阿祖法的孩子即将出生，康特既兴奋又有点忧愁。兴奋的是终于能见到日月期盼的孩子了，不管是男孩还是女孩，相信康特一定会把他视如珍宝。但康特也陷入深深的自责中，孩子一出生就不能给他一个好的生活条件。又是不是我在那？我在那。当阿祖法被推进待产室后，老者女儿一直陪着他，而康特带着凯撒忐忑不安地在外面等候，等了大半天还是没有任何结果，康特心里又着急又难受。为了缓解紧张的情绪，康特带着凯撒来到了医院后面的小公园。凯撒今天穿了一条漂亮的长裙，她也知道妈妈肚子里的小娃娃马上就出生了。凯撒乖乖地跟着康特，虽然那么长时间没见到妈妈了，但也不哭不闹。康特对凯撒的喜爱有目共睹，就算他自己的孩子出生，相信他对凯撒的爱也不会改变。康特这几天真的是喜事连连，刚和妻子相聚不久，家里又多了一个新成员，马上就要由三口之家升级到四口之家了。这对于康特和阿祖法来说都是天大的好事，两个人有了自己的孩子，夫妻关系会更加稳定。就算康特妈妈千方百计想把他们分开，也要顾及孩子的情况，毕竟孩子是他的亲孙子或孙女。这地方好孩子是不要不让带还要谁告诉他们。但愿孩子的出生能让这个摇摇欲坠的家庭变得更加稳定和幸福。康特和阿祖法相聚后，表面上看起来夫妻关系已经恢复如初，但阿祖法心里对康特多多少少有点不信任，毕竟在处理家庭问题上，康特态度曾经优柔寡断，屡次失信于阿祖法，导致阿祖法多次被赶出家门。都说夫妻间要互相信任，阿祖法以前对康特深信不疑，跟杰斯离婚后才义无反顾地和康特结婚，结婚后康特并没有兑现承诺，所以阿祖法不信任康特情有可原。当康特和凯撒在树底下休息的时候，老者带着他的外孙也来了。康特麻烦老者看着凯撒，他说他去买了点午餐。在和老者还有两个孩子在一起吃完食物，康特接到了老者女儿打来的电话，说孩子已经出生了，让康特赶紧回来。激动的康特把凯撒交给老者之后，赶忙返回到了医院。等康特走进产房的那一刻，看着刚刚出生的孩子，康特高兴地用言语已经无法形容他此刻的心情。康特轻轻地把女儿抱起来，然后用他满是胡须的嘴对着女儿的小脸蛋轻轻地亲了一口，这真的是太好了。阿祖法顺利产下了孩子，他的心愿达成了。孩子出生的第一时间，丈夫就看到了孩子。康特同样在最后的几天里也完成了自己的愿望，在孩子出生之后就能立马抱起孩子，然后给他一个吻。康特说孩子长得跟我一样帅气，阿祖法则说瞎说，孩子明明跟我一样长得那么美丽，自从小生命的诞生，他们之前所受的苦遭的罪已经不再有了，也不会再记在心上了。看到两人相互为了孩子的事情争执起来，可以看得出他们真的是太高兴了。康特忍不住抱起女儿，对着脸蛋连续的亲吻，这让旁边的阿祖法看的都有些吃醋了，直至亲够了，
康特这才非常不舍地把女儿慢慢递给妻子。今天真的是不幸中的万幸，阿祖法能够顺利产下孩子，这真的多亏了老者和女儿两人。如果不是他们的帮助，阿祖法今天真的会很危险。凯撒已经躺在床上睡着了，可他还不知道他已经有了一位妹妹。不过凯撒醒了之后肯定会非常的高兴，而往后的日子里可有的康特忙了，不仅要照顾阿祖法和刚出生的孩子，同时还要照看着小凯撒。而老者和女儿两人已经开着车子走了，因为他们的工地上不能没有人看着。不过老者在和女儿离开之前不仅给康特交了住院所需的费用，临走老者又给了康特1000多块钱，让康特给阿祖法多买些好吃的，毕竟刚生下孩子身体很虚弱。不得不说老者对康特真的是太好了，而康特这辈子恐怕都很难还清老者的恩情，也希望康特日后不能再像之前那样愧对老者了。做的最失败的那就是康特的妈妈了。像这种事情，康特原本会在第一时间打电话给妈妈报喜，可是康特直到现在都没有想起来打电话。那位妈妈做的真是太失败了，如果不是她的胡闹，康特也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更不会拖延半个小时才到医院里。幸亏阿祖法顺利产下了孩子，不然康特这辈子恐怕都不会再原谅自己的妈妈，知道妻子跟着他受苦了。康特倒了一杯甜甜的果汁递给妻子。在照顾好了妻子和孩子之后，康特走出医院，来到了外面一处草坪，然后找了一个地方坐下来。康特心里既高兴又难过，高兴的是他终于有了自己的孩子，难过的是就连住院费都是别人出的，康特感到无比的愧疚。康特怨恨自己没用，嘴里不断重复着今天让妻子在痛苦中等待了半个多小时。其实康特不应该自责，因为如果不是他的妈妈，他也不会这样。接下来康特不应该责怪自己，应该奋发图强，好好的工作，把还没有建造好的房子建造起来，让妻子和孩子住进大房子里，然后努力工作，给母女三人一个幸福而又稳定的家。视频看到这里，那么大家觉得康特究竟能否做到呢？